史今天做个见证，给一贯道总会正大肯定，因为我们踏出去这一步叫做国际这一步，叫做老水还潮，肯定我们一下好不好？各位道亲，用你的双手肯定总会。这一步走过了多少年？我们有多少的同修，现在默默的在中国，我们在道阳神州。要不是由中国社科院金总会我们一起的合作，他不了解一贯道在全世界的现况，让我们再走回什么老水还潮。我们走过日本的调研，震撼中国所有各单位。我们最难得是进到了南非，他们选一个南非给我们要去调研，考验我们在非洲的现况。走过非洲之后，他们掉下眼泪，他们更考验着我们走进中南美洲。他们不相信一贯道在中南美洲的发展，他认为要亲眼见为凭。我们又带他走进中南美洲，在巴西，我们在巴西开了中南美洲的年会，回来以后所写下的记录，震撼了所有的对我们不了解的单位，全部为我们赞叹不已。我们就在刚才那个画面，是走过了东南亚、新加坡全马的整个报告，送到他们最高相关单位，看到华人社会应有一贯道文化才可以广泛传播。各位道亲，不安条和清楚的，应有一贯道，中华文化才可以更凸显在全世界传播。就是这句话，你就要拍手拍1分钟。还有再一个，继续拍下去哦。因为有一贯道，才可以弘扬到全世界，更凸显中华文化。可以的。接下来还要考验我们的欧洲。8月份，欧洲总部在奥地利，17个国家会有联谊会在欧洲，他也很难惊讶，在欧洲。圣经的所在地一贯道可以进去弘扬，我们即将在欧洲奠定另外一个给他大开眼界的所在。先给欧洲的考察热烈掌声祝福。欧洲，黑大美耍，又来个美洲。他说美国你们有吗？他真的不了解一贯道，美国全美都有。所以10月份要到美国去要去什么考察，从洛杉矶到旧金山，全美全部集合在旧金山。洛杉矶做一个全面的了解，一贯道在全美的发展，在旧金山全美各地，包括加拿大，包括墨西哥，全部都回来在旧金山集合，看看我们的美加做什么。各位前线，一贯道的总会在做什么？为所有的人布局全球。为所有有心发愿的人走入神州，所以不值得给一贯道总会最后一场再一次肯定吗？你是对不对？明年2个国家排出来了，他对我们的泰国感觉到不可思议。泰国，因为我们1年泰国大概入会道金超过50万人，光泰国1年求道人数，整个总会超过50万。讲一句台语话。看可怜，来泰国狂去抓，明年元月份，泰国全部走完，走清迈进去，从曼谷回来，还要再去看一个他认为不可能发展中的国家叫柬埔寨，他也要进柬埔寨3天，去看柬埔寨的我们的总会所在。所以在座各位前贤，一贯道总会真正默默做了好多的事情，所以你每个月1年交纳500块，是奉献全世界的一贯道总会。在做全世界一贯道的调研，所以希望今天与会的人员，你所拍了这么久，也拍红了，做这么久，曾经看到的结果，最后一件事情，只差最后一件事情，拜托大家一件事，全部加入一贯道总会，阿联好吧？全部加入一贯道总会。因为只有加入一贯道总会，我们更可以弘扬到全世界的会务。让全世界的人看得到。各位前贤，你真的不要犹豫。最后一个地方你们没有问，纽澳大洋洲，纽澳全纽全澳全部要走完，也排好了，全部排完了。
所以当我们走完这些之后，一贯道将在中国社科院的笔下所写的一贯道，将是代表的中华文化弘扬全世界，各组各县的前辈牺牲奉献都值得。所以一贯道30周年最后一场就在这一场。所以你看看我们会场很好，没有人离开，因为跑不开，门关着。第二个，你们也不愿意离开，是不是？是。不愿意离开，是不是？是。你看我们好，我们连续2场哦，中场就有人走动了。你看我们这一场的摄影机6台内，走动的人都不拍他，没有走动的人全部入睡。所以我们这一场要做到最后1分钟，因为最后1分钟要做一贯道30周年全球最完美的结束，不可以缺一个人，全部做到最后。一贯道总会走遍全世界，再次肯定一下，谢谢大家。这是一贯道总会然后请报告的，这是一贯道总会然后请报告，走遍全世界了，所以要加入什么？总会啊，继续节目表演好不好？来，谢谢。好，我们谢谢马炳安师的一个报告，我们再次热烈掌声。我们也感谢所有贯道总会以及在世界各地付出的各位前辈们。传承一直是各大道场的发展主轴。接下来的节目，老母的活儿，由安东道场、台中与新竹地区180位亲子班的小道苗，以师资班家长们共同合力演出。我们以身为老母的活儿为尊，以一贯道弟子为荣，将道落实于生活中，体现孝悌直、诚尽性的内涵。在音乐声中带入手语歌、儿童吟唱、太极、唱诵、亲子律动等表演，诚挚的祝福各位贵宾前贤大德圣安康、吉祥如意。接下来由安东道场老中青3代为我们带来精彩的表演，老母的佛儿。